围绕华为的手机总有无数的话题，我已经使用了6个星期的华为 P40 Pro。今天这个视频，我就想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我这段时间以来的一些使用感受。华为 P40 Pro 外观方面较上一代有很大的升级，为了强调自己在拍照方面的性能， P40 Pro 相机模块变得更大了。我这款冰川银采用的是磨砂玻璃背部面板，手感很好，而且几乎不会沾染指纹。除了自拍镜头，华为在机身正面还安装了一枚景深镜头、距离感应器和光线感应器。作为结果，我们作为消费者现在就不得不面对这个旗舰机中本年度最具有识别度的大挖孔了。对了，也正因为正面开孔装置中的 TOF 传感器，可以让手机在极端黑暗的环境下也能够来进行面部解锁。 P40 Pro 还有一个亮点，则是正面屏幕玻璃朝4个方向弯曲，华为称其为满意屏。不过视觉上，因为看惯了 Mate 30 Pro 的极致弯曲的瀑布屏，所以满意屏对我来说并没有太大的震撼。但满意屏给我带来的更多是手感的提升。如今无论从屏幕的左右还是上下向中间滑动，都有一种非常细微但无比舒适的手感。正面屏幕有2640×1200个像素，这样的分辨率不属于行业顶尖，但它在显示效果和耗电程度之间做到了很好的平衡。 P40 Pro 的屏幕刷新率也来到了最高每秒90次，比起前代提升了 50%， 意味着手机运行给人的视觉感觉也更流畅了。而如果你正好是动作类手机玩家的话，一定会体会到流畅度方面的巨大提升。屏幕中下方还有一个屏下指纹解锁的传感器，在人人都戴口罩的今日，指纹解锁的方便性就体现出来了。机身顶端还有一枚红外线发射器，我很喜欢用它来控制相机的快门，这样子我就可以不接触相机而拍摄照片了。经过这一个月的详细体验，以及和三星 S20、苹果 iPhone 11 Pro 对比过后， P40 Pro 在拍照和录像方面都展现出了很高的质量。P40 Pro 的主镜头有 1.28:1英寸的传感器，这几乎是市面上最大的手机相机传感器了。传感器越大，可以接受到越多的光线，在暗光情况下的成像质量也就越好。同时，传感器越大，拍摄时候的景深效果也就越明显。请注意，这些照片都没有打开肖像模式。相机方面呢，还有一个巨大的改进，则是在长焦端也增加了 OIS 的防抖功能，因此呢，长焦拍摄时画面也更稳了。现在你看到的是我手持 P40 Pro 在进行10倍变焦的视频录制，这相当于相机270毫米的焦距，这是拍摄画面的稳定度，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关于 P40 Pro 相机的实际表现，我有分别做白天和夜晚拍照录像的一个对比视频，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看，视频的链接大家可以在简介中找到。说到华为手机，一个不可回避的话题则是谷歌软件服务。前3个星期，我尝试着完全不用谷歌服务来使用华为手机。也许啊，我并不属于新手小白，所以我总能找到各种各样的方法方案去代替谷歌的一些软件服务。说到底， P40 Pro 始终还是一部安卓手机，基于开源的安卓10。理论上讲，除了需要谷歌服务的所有其他的 APP 都可以在 P40 Pro 上运行。顺便一提，谷歌地图、YouTube 和谷歌键盘都可以在不安装谷歌框架的情况下，以游客状态来进行使用。这次华为还提供了2种解决方案，首先就是华为自己的 APP 商店 App Gallery， 它如今是全球第3大的 APP 市场，尽管距离前2名还有一定的距离。而华为应用商店中缺少的 APP 大多都属于美系 APP， 因为中美贸易争端，华为不允许和美国企业进行交易，所以华为在大力推荐一个第三方的 APP， 叫做 APP Search。这个软件相当于一个常用 APP 的黄页，在那里你可以找到 Facebook、WhatsApp、Instagram 等等所有常用的 APP 的官方或者安全的第三方渠道的下载链接，相当于是曲线给用户提供了 APP 的下载渠道。如果你确实觉得
哎，少了谷歌软件服务的手机，还是少了点意思。那你当然还可以自行安装谷歌软件服务，安装的方法呢，多是来自第三方的非官方渠道。在 P40 Pro 上使用谷歌软件服务是怎样的体验呢？可以使用谷歌系的 APP 了，谷歌云助手 Google Assistant 也畅通无阻了。套用了谷歌地图插件的一些 APP， 比方说 Uber 也可以正常的使用了。但毕竟不是原版安装的谷歌服务，因此啊，一些非常敏感的功能，比方说 Google Pay 就无法正常使用。具体来说呢，就是无法用 NFC 在店里代替信用卡来进行支付了。除此之外，安装了谷歌服务的 P40 Pro 就跟在欧洲市面上销售的其他安卓手机没有什么差别了。使用 P40 Pro 的这段时间，我从来没有为电池电量操过心，虽然也有可能是因为最近疫情，我大多数时候是待在家里的原因。4200毫安时容量的电池续航非常给力，使用它玩一个小时的游戏掉电 15%， 推算下来的话，可以用它连续玩6个多小时的游戏。它支持使用40瓦的超级快充，30分钟便可充至接近 65% 的电量。很多年前开始，华为就像苹果学到了系统生态的重要性，于是便大发力创造了一个属于华为的产品生态圈，可以通过一碰来传输图片和视频，或者通过一碰来获取到电脑端的实时截图，还有多屏协同合作，通过它你可以在电脑设备上控制自己的手机，通过拖拉来复制粘贴文字、图片或视频。华为是我个人看来最会做旗舰手机的国产手机厂商。回顾今年上半年的所有国产旗舰，小米很好，一加很好，魅族也很好，各家手机都没有了短板，但他们就是缺少一个特别能够让人记住的卖点。这里的人指的是对科技产品不那么感兴趣的最最普通的消费者。华为 P40 Pro 它就拥有自己很清晰的定位，摄影。我可以非常明显的感觉到整部手机的设计方面很多地方都在为了更好的摄影效果做妥协，比方说正面屏幕的打孔，后置镜头模块的庞大凸起，一切都在为了彰显自己的拍照功能。它在摄影方面的强势甚至盖过了机身本身的一些弱点，比方说它在外放方面依旧采用的是单扬声器。P40 Pro 给我的另一个强烈感觉就是质感，正面的四面曲面玻璃，后盖的磨砂质感，整部手机握在手中有一种说不出的精致感，而在那些最为细小的部分来进行精心雕琢，在我看来，那就是旗舰手机该做的事。感谢观看本期视频，我是你们的急救君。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欢迎点赞、收藏和转发。关注我的频道，以便在以后更新的时候，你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